如果要问最近粉丝界里最让人浮想联翩的话题是什么，那么一定少不了那场被网友反复讨论的青岛偶遇。照片里的两个人并没有同框，也没有任何明确互动。然而，正是这种若有若无的距离感，却让无数人开始脑补出一场精彩的大戏。而在今天这篇故事里，我们不妨大胆发挥想象，看看如果这一切真的发生在一个平行世界，会是什么样子。故事开始于一个普通的下午，王一博原本以为这次行程不会引起太多关注。工作结束后，他站在窗边看着远处的海面，脸上的表情和平时一样平静。可只有他自己知道，此时此刻的心情并没有表面看起来那么淡定。因为就在几个小时前，他无意间看到了一条消息，消息内容很简单：肖战今天也在青岛。短短几个字，却让他盯着屏幕看了整整1分钟。哦，他最终只回复了一个字。旁边的工作人员看了看他，忍不住笑了。你这反应不像不在意啊。王一博抬起头，谁说我在意了？那你为什么看了3遍消息？我是在确认有没有错别字。工作人员差点笑出声，因为这个理由实在太牵强了。然而王一博依旧保持着一本正经的表情，仿佛刚才的话完全合理。只是接下来发生的一切却彻底暴露了他的真实想法。原本已经确定好的行程突然被他重新确认，原本准备取消的活动也重新安排，甚至连路线都被他仔细研究了一遍。工作人员越来越觉得不对劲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计划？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真的。嘴上说着没有，但第二天一早，王一博却比平时提前1个小时起床。这种反常行为立刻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，大家心里都明白，某个人大概是坐不住了。然而事情的发展却并没有按照他的想象进行，因为另一边的肖战似乎完全没有受到影响。该工作工作，该拍摄拍摄，该接受采访接受采访，整个状态稳定得让人挑不出一点问题。消息传回来之后，王一博沉默了很久，他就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工作人员摊手，目前看来是这样。空气突然安静下来，过了几秒钟，王一博轻轻点头，行。工作人员原本以为这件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谁知道当天晚上一个新的计划悄悄开始了。如果说之前只是试探，那么接下来更像是一场存在感争夺战。某人开始频繁营业，更新动态，分享工作内容，接受采访，甚至连平时很少公开展示的生活片段都偶尔出现。网友们很快察觉到了异常，最近怎么这么活跃？感觉状态特别好，是不是有什么开心的事？评论区热闹非凡，而王一博看着不断增长的数据，似乎终于满意了一些。然而第二天，新的消息又来了，肖战今天去北京了。听到这句话的时候，王一博正在喝咖啡，结果差点被呛到。回北京了？对，这么快？工作安排？短短4个字，再次让他陷入沉默。如果按照同人故事的发展逻辑，这里本该出现惊天动地的剧情，可现实中的平行世界显然没有那么夸张。肖战回北京之后，依旧忙着自己的工作，没有特别回应，也没有任何多余动作，仿佛一切都和平常一样。而这恰恰让王一博有些郁闷，因为最可怕的不是被针对，而是根本没人搭理。于是网友们很快发现，某人的营业频率再次提高了，采访一个接一个，活动一场接一场，新照片不断出现，新物料持续更新，粉丝们开心坏了，终于知道努力营业了，保持这个节奏，太好了。然而只有身边的人知道，这一切其实更像是一场无声的较劲。某天晚上，朋友终于忍不住问他，你到底在和谁较劲？
王一博低头摆弄手机，没有，又没有。那你为什么半夜还在刷消息？王一博停顿2秒，然后认真回答：失眠。朋友直接笑倒在沙发上，因为这种解释已经没有任何说服力了。时间慢慢过去，转眼又是几周，所有人都以为这场奇怪的较量会一直持续下去，可谁也没想到，最先放弃的人竟然是王一博自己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他终于发现了一件事，无论自己怎么折腾，无论自己怎么刷存在感，对方始终按照自己的节奏生活，不被影响，不被带动，更不会轻易改变计划。于是有一天，王一博忽然安静下来，不再频繁刷新消息，也不再刻意关注那些细节。工作人员发现这一变化后十分惊讶。你想通了？什么？很多事。王一博沉默片刻，随后笑了笑。可能吧。这是一个很少出现在他脸上的笑容，轻松、自然，没有任何勉强。也正是在这一刻，他似乎终于明白了，真正重要的从来不是谁赢谁输，也不是谁先关注谁，更不是那些被网友无限放大的细节，而是各自都在认真走自己的路，努力完成自己的目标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至于那些若有若无的牵挂，那些偶尔出现的在意，那些不经意间流露出的情绪，或许会随着时间慢慢沉淀，变成某段值得回忆的故事。后来，有人再次提起青岛，有人再次提起那场被粉丝讨论许久的偶遇。王一博只是笑了笑，没有解释，也没有回应，因为很多故事最有趣的地方，恰恰在于它没有答案。有人相信那是一场巧合，有人觉得那是命运安排，还有人认为那只是网友的集体脑补。但无论如何，这些讨论都为平凡的日子增添了许多乐趣，而这或许也是同人故事存在的意义。它不是为了证明什么，也不是为了定义什么，而是让大家在想象与现实之间找到属于自己的快乐。故事讲到这里也该告一段落了。不过问题来了，如果你是王一博，当发现自己精心准备的一系列存在感计划完全没有达到预期效果时，你会继续坚持，还是选择默默放弃呢？又或者，你觉得在这场虚构故事里，真正占据主动权的人到底是谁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自己的看法，一起分享你的观点和想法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娱乐向同人幻想故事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和开启小铃铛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与陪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